火光划过表面，新鳗染上淡淡焦色，各种海中鲜味齐聚碗公里。旧集海鲜冻用看的就很澎湃，巨无霸红虾横跨碗中央，鲑鱼、尾鱼、鲍鱼、海胆、干贝，总共13种好料，分量超狂，色彩缤纷，就像大海藏宝箱。挖一口豪迈师，粒粒分明的醋饭，酸度适中，配上雄鸡的鲜甜肉质，一碗500元油沼是店里人气 No.1 的招牌料理。我们的食材也是都用比较好的，包括我们的鱼啊，都是比就是用无菜单的等级。我们也都直接是跟大盘商拿，我没有经过中小盘或是经过市场。从产地源头拿货，压低价格，食材每天一早从基隆渔港直送，或是日本空运来台，为的就是要抢快抢新鲜。各种鱼类变身握寿司，晶莹透亮的肉质看得出鲜度，包裹着松紧适中的饭，一口一个挑动味蕾，还能切成整份生鱼片，不同吃法畅快享受大海滋味。小店坐落在北一商圈，主打100元轻奢日本料理，木造吧台及时上菜，平价却营造料亭高级感。锁定的客群是一般人都吃得起的东西。现在这个社会，说真的，有赚钱就好，你赚那么多也带不走。沈群祥笑得好爽，对经营他有一套自己的哲学。平民价位大受好评，生意最好时一碗可以翻桌5轮。他从15岁开始踏进餐饮业，起初对料理一窍不通，跟日本师傅拜师学艺，经历严格的魔鬼训练。讲一次两次你听不懂啊，以前是直接拿木屐直接敲你头啊，那没办法啊，都已经进去了啊，做着也有兴趣，那就继续做啊。近乎苛求的龟毛程度，让沈群祥练就一身好手艺。卤制2小时，再浸泡一整天的鲑鱼头，咸甜回甘，香气浓郁。带着胶质的肉卤到半透明，吃起来 QQ 的，滑顺肥嫩，是道地的日本妈妈料理。还有口感细致的鳕鱼干，油脂丰富，加进洋葱一起吃，用柑橘水果醋提味，酸甜果香衬托海味，平衡感恰到好处。沈群祥过去在日本工作3年，又到泰国担任行政主厨，经验丰富的他在40岁时决定回台湾开一间属于自己的餐厅。很多客人从开幕第一天吃到现在6年了，几乎每个礼拜都来。阿美来其实就是吃个东西，跟我聊聊天，跟员工聊聊天，因为我们的员工其实都做很久了。在泰国打拼时就跟在身边的伙伴，现在成了店里的员工，彼此默契绝佳，端出原汁原味的好菜。金黄五仔鱼表皮油脂舞动，诱人焦香味扑鼻而来。这里不用烤箱，而是用木炭全程紧盯。基本上木炭就是用经验啊，对啊，要有一定的经验，它去调那个火的大小。低温度它就是会瞬间把肉汁锁在里面。那如果你温度不够的话，它的肉汁会慢慢流失掉，对啊。然后烤箱就比较没办法。烤好的五仔鱼挤上柠檬增添清香，表皮酥脆，中央多汁细腻。沾点椒盐吃就更够味，还有一个月就能热卖超过200公斤的炭火玫瑰牛，7分熟的粉红色泽看得到肉汁流淌其中，搭配自制沙沙酱跟荆棘，轻轻咬就化在舌尖，留下肉的鲜甜滋味。从饭店大厨回归小店师傅，沈群祥就喜欢现在从早忙到晚的生活。我是觉得我希望接触到是很多很多人，不是说我一天就是接触12个客人，因为我觉得那很无趣，因为我本身做无菜单做了20年，啊，我觉得那个很无趣，我喜欢热热闹闹的感觉。在简单平时的小店里端出各种澎湃料理，沈群祥用好手艺站稳脚步，打出平价日料的一片天。你知道在热闹的台北市也曾经开采过矿吗？这里呢是德兴煤矿，根据记载，最早是在清朝的光绪年间就已经开始开采了。那它最盛产的时期呢，是在民国35到37年间。当时所采出的煤矿用轻便台车由吴兴街运出，是当时三张犁地区的经济支柱之一。后来煤矿枯竭，在70年代逐渐废弃，松山煤就成了绝响，只留下遗迹可以追念。那在这个煤矿的入口这里哦，它有设一个开关，让想要进去的人呢自己来打开里面的电灯。那现在就跟我一起去探险吧。
德兴煤矿最大的特色是开放参观的坑道长度达到30公尺，进入探访的时候呢，还会被坑顶的滴水给滴到，而且你可以看到，因为常年滴水会形成一些钟乳石哦。比起一些矿坑只可以在入口张望，这里就更有感觉一点。矿坑前段的坑体是砖造，那到了后段就仿照了早年的矿坑工法，它是用相思木来打造这个支撑的牛条。那由于相思木它很有韧性，所以当时如果矿坑遇到地震要崩塌的时候，这些相思木受到挤压，在断裂之前就会发出噼里啪啦的声音，那矿工听到了就可以赶快去往矿坑口逃命哦。哦，看完了超有年代感的这个矿坑遗迹之后呢，接下来我要很跳痛的带大家去一间又复古又新潮的店。那潮是朝代它的口味非常的多变，它把炸鸡结合了脆饼，非常的受欢迎哦。那它复古是复古在它整个场景居然是用录影带店来改建的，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呢？我们现在就去看看吧。热油中舞动翻腾，洗过牛奶浴的鸡胸肉染上诱人金黄，撒上些胡椒粉，盐酥鸡香气扑面而来。但这样还没完，接着神奇的事情发生了。豪迈把鸡肉倒进整包脆饼中，加进满满的蜂蜜芥末酱，放上一勺用小黄瓜、番茄、柠檬特制的独门黛咪酱，带点奶香酥脆的盐酥鸡，配着 cheese 口味的脆饼，咬起来咔哩咔哩，咸香带点酸的提味，让人忍不住一口接一口。明明是道地台味的盐酥鸡，却能玩出各种变化。创意口味还有这一款，大量蒜泥里头放进台东部落来的腌制小米椒，浓厚香味冲向鼻尖，挤点清爽的柠檬汁，取得刚刚好的平衡。重口味爱好者绝对不能错过，小山寺的蒜泥配着糯米椒，豪迈入口，爽快吃，蒜香窜出来，微微辣味蔓延，就像海啸涌进嘴里的畅快感。五花八门的百变口味就出自型男老板 Rainy 之手，打扮又潮又帅气的他，除了一手包办厨房工作，他还有另一个很跳痛的身份，就是服装设计师。我自己小时候也有一个梦想，就是说除了当服装设计师之外，第二件事就想要卖盐酥鸡。因为我们三个 partner 嘛，然后大家的基本上背景都在时尚圈里头。Roy、Rainy、Ryan 三个搞时尚的大男生，突发奇想要跨足餐饮，把家中长辈过去开的录影带店改造成充满设计感的空间，处处都充满时代感的痕迹。录影带盒子变身菜单，还有古早的电视机，更让人怀念的汽车倒带机，摆放在这工业风店面，格外展现冲突感，成了简单的住宅巷弄间最独树一格的潮流小店。不过开店初期又碰上疫情，几乎可以说是艰难的起跑点。哦，很可怕哎，有时候一天可能有没有三组人。因为疫情真的只能靠外送，那你外送有单就有单，那没单就是没单这样子。梦想无论如何也不想放弃，三人一边开店一边做着原本的工作维持收入，还想方设法研发新菜色。腌好的鸡肉不只用来炸，还能跟面条谱出新吃法。时间到，热腾腾的面条就定位，摆上鸡肉跟杏鲍菇，辣粉蒜泥是基本盘，最特别的是用沙茶酱搭配花生粉，均匀搅拌在一起，浓浓的在地台味简直让人流口水。面条吸附酱汁，吃起来滑顺 Q 弹，大口吸面最是过瘾，还有带点焦脆，看起来像颗金元宝的炸水饺，一口咬下外皮是饼干那样的脆口，但中间的韭菜肉馅却还流淌着满满肉汁，外脆内软，很有层次感。就是我们一边本来就有基本的东西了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每天在试，就是说有没有一个更有趣或更创新，或者是可以代表我们只有我们店有的东西这样，所以我们也一直在实验。美味结合创意，就像 Rainy 自己两种不同身份的跨界，意外蹦出绝妙滋味，成功吸引年轻客群。大胆挑战的他，还把店里的地下室包厢变身艺术客厅的概念，作为展示空间，不定期更换新主题，因此也在网路上爆红，成了拍照打卡的超人气餐厅。
轻轻搅拌缤纷海洋色调的气泡饮，是蓝柑搭配百香果酱，酸甜果香充满少女心，漂浮泡泡搭配童趣的杯子，光用看的就愉快起来。还有这一盘红白圆润的炸汤圆，淋上炼乳跟花生粉，酥酥口感，中央弹牙有嚼劲。从炸鸡、主食到甜点，小小一间店什么都有，什么都不奇怪，既是餐厅也是一郎，不协调的平衡感，走出自己的路。好玩哦，我觉得我们店是好玩的店，就是你可以让它一直有不同的生命力注入在这家店，就是我们一直在挑战自己，这家店能做出什么样的事情这样子。当复古碰上潮流，艺术就成了跨时代的桥梁。时尚界的大男生用美食为出发点，展开不受拘束的奇幻冒险。